今天我们修一下这台空调，你看品牌是格力的，用户说这台空调啊，吹出的风是自然风，一点也不凉，模式也是正确的。你像这种情况下，首先我们去看一下外机，一般外机坏的几率是最大的。你看，这就是这个外机，感觉这个风机啊，呼啦呼啦转的特别慢，压缩机也没转，这两根管子啊也是常温，说明压缩机压根儿就没有启动。首先我们把盖儿拆掉，测量一下这里的电压，你看电压是220伏，供电是正常的，电压也不低。这时候啊，我们把这个上壳给它拆开，你看这个上壳已经拆开了，这就是这个风机电容，这是这个压缩机电容。首先我们拔掉一根线，测量一下这个风机电容还有压缩机的电容。我们把腕表打在电容塔，我们先测量这个风机电容，风机电容一般是2.5的，你看252纳，没有容量了。我们再测量一下压缩机电容，压缩机电容是25微法的，你看10点纳瓦，说明这两个全坏掉了。这是一个25的，一会儿我们给它换两个。2.5的，25的。好，刚才花了点时间，这两个呀已经换好了，你看。接下来咱们试一下机。好，现在已经有冷气吹出了，我们去外边看一下。看，风机运转也正常，压缩机也正常了，看已经湿了，说明就是这两个启动器坏掉了。